啊，姑娘又来了。哎呀，你呀，姑娘，我为寻娇来此龙凤殿，安可关的门借不相见。他你狂魔行为下贱，对你诚意全无怀念，只恐你貌若正经，心意不断，色胆包天，又要怒气冲天，我并非有不端，你所谓女子花店，归号名为龙凤店，出自何典，请解释一片。轻视我马路是风，一望而知，十分明显是烟，就叫龙凤店，都可算改得色多有致。哦，原来你叫做凤姐啊，你个名确系甜如蜜饯，彩凤成如莺燕，果是世间少见。可惜店名欠自然，你唔合理不够完善。唯因龙兴凤妹相配，未免老年。其实龙凤龙凤，我跟你相一配，咁不两家只系龙凤帮，配得好啱线。我是真的龙，绝对被欺骗。你实在这一粒心有偏，认真不要演嘅，自称真龙但包天，是你就会飞上天吗？任你愿意飞去边，飞去龙流凤冈，抑或贵缺难掂，听你随便。只要得凤姐两心共牵，江山也不善。不自量，竟无清自尊，真真眼冤。一啲无假，我出身高贵住帝苑，身居九五位至尊，一爱你貌俏，想缔结凤眷。你自称成帝有什么证据？切勿再死冤。有当今宝印在我身边，请叫看真莫混乱。用任一方似真似假未变，当中有字睇真下便可见。小心细辨，哎呀，果真有字对眼前。望低